最近两天发生的一件事情很值得关注，就是邓向超事件。邓向超是山东建筑大学的一个教授，他因为在社交媒体上发表了一些言论，转发了一些言论，准确的说啊，是批判毛泽东，所以受到了拥毛者的围攻。这些拥毛者不仅是在互联网上发起批斗，而且还真的组织了一些集会和示威，甚至冲到山东建筑大学里面用那个高音大喇叭喊啊，说是要这个处分邓建超如何如何啊，还真的就搞了一些政治集会。那对这个事情的处理呢，山东省政府是采取一个息事宁人的态度，他就是停止了邓向超的政府参事的职务。山东省政协也停止了他的政协常委职务，还要求邓向超自己辞职，辞去山东省政协委员。然后，这个他所工作的这个大学，山东建筑大学，也因为所谓转发错误言论，给邓向超以行政记过处分啊，并且强迫他退休。所以，这个事情是继毛一式和毕福剑事件之后，又一个人因为披毛而受到整肃。那么邓向超他到底说了什么呢？他就无非就是他在社交媒体上转发这么一个帖子的内容，就说毛泽东啊，说如果他45年死，中国少战死600万人；58年死呢，少饿死3000万；66年死，少冻死2000万。直到76年他才死，我们才终于有了饭吃。他做的唯一正确的一件事儿就是死了。那你说这个内容对不对呢？那我觉得你说他要有什么问题，也就是算法有点问题。就是说，如果毛泽东45年死，不是说中国少死600万人，而是600万加后面的3000万加2000万，是所有后面这些数字的总和啊。如果毛泽东58年死，也不是说就少饿死3000万，还包括文革啊，中间这个其后啊这些人的所有死亡数字加在一起，你要说他这个帖子有什么错误啊？我觉得也就是这点错误，但是他所说的这个原则是符合事实的。因为毛泽东千真万确就是这些灾难的始作俑者，就是他发动的，就是应该他承担主要责任。大跃进是他发动的，反右是他发动的，啊，正反是他发动的，文革是他发动的。你把这些冤孽归到别人头上呢，还真的分担不了他的罪责啊，很少有人能为他分担。这个事本身当然是没有说错的。为什么说邓向超事件？他的遭遇非常值得关注，我们不只是去关注他个人啊，我们是要看整个社会环境，因为在整个舆论环境被收紧的情况下，甚至你是为了环保，因为空气污染啊，十几个人戴着口罩去广场坐一坐，都会马上被警察带走。在这样严厉控制的这个环境下，拥毛成了一个意识形态符号。从这个意识形态符号，它的出发，他的集会示威，这些聚集活动，几乎成了当前唯一被容忍的一种政治性聚集。甚至反过来呢，当局地方当局啊，还因为战战兢兢，不敢加以镇压。他因为害怕还犯这个意识形态错误，所以山东省政府、政协还有这个建筑大学，他们采取的都是一种息事宁人的态度，就是安抚一下这些毛左群众啊。行，你们抱怨那个人，我们给你处理了，好，你们就回家吧。还是这么一种态度，是一个谨小慎微、怕犯事儿的一个态度。那么这样一种鼓励，就可能让这个拥毛这个意识形态符号打出这面旗帜，它就成了一个宣泄口，让民意朝非理性方向发展，使得暴民政治成了民间议政的唯一一种可能，它就有这种危险。那当局对于这种毛的争论呢，他们当前所采取的这个态度呢，基本上就是谁挑事儿我就压制谁，啊，这个毕福剑和邓向超呢，从当局的角度来看啊，是他们先转发了这些批判毛的言论，好像他们是挑事儿的人啊，所以我们就处理他，来安抚这些毛左群众，是吧？
而这个拥保者呢，和当局之间好像也达成了一种默契，哈，你把它处理了，我们就见好就收，达成了这样一种默契。可是呢，这有两个风险，第一就是这些拥保者他们不断地得到胜利的鼓励，从而得意洋洋。那么今后这种事情再发生，他们很可能还会举这个发起更大的聚集，甚至呢，他把他自己一些其他方面的不满也掺杂进去啊，这是一种，发展的方向。再有呢，就是这种草根的暴民政治，一旦和上层的政治势力相结合以后，他就有可能不会见好就收了，因为有人受益撑腰了，他们就有可能提出更多的要求。而这个地方当局也可能因为上层意见的分裂，他们也无所作为，这样呢，就有可能酿成大变。说到这儿，大家是不是想到了一个东西呢？不错。就是义和团。义和团在1899年到1900年，己亥年到庚子年，它从山东发展起来，一个非常重要的背景就是高层内斗。没有这个高层很严重的分裂和内斗，义和团是很难发展到这种规模，也很难酿成庚子之变的。因为戊戌变法之后啊，清廷高层的顽固派，他们力主要废掉光绪帝。因为他们害怕慈禧太后一旦死去以后，那光绪帝又会重揽大权嘛。因为慈禧太后她毕竟岁数大，光绪的好处就是她年轻，慈禧太后一旦驾鹤西去，是吧？那么当然大权又会回到光绪帝手里。那光绪帝就要收拾这些顽固派啊，因为这些顽固派在早两年发动戊戌政变的时候啊，让光绪帝吃了很多苦头。那光绪帝对他们恨得牙根是痒痒的。他们就力主废帝啊，就是另立继承人。那慈禧呢，也一度被他们说动，所以在1899年己亥年这一年，慈禧就立当时端郡王载以15岁的儿子溥俊为大阿哥啊，实际上就是把他作为继承人端出来，就启动了废光绪帝的这个计划。那么这个事情呢？但是呢，不如这些高层顽固派所愿，因为这西方国家驻北京的公使群起而反对啊，因为西方国家喜欢光绪帝，因为觉得光绪要搞改革嘛，要搞宪政改革，他是改革派啊，所以拥护他，都反对废光绪帝。那么由于西方国家的集体反对，这个事情慈禧啊就暂时就按下了，就打消了废帝的计划。但是呢，这让载宇和当时大学士徐桐等等啊，这样一批顽固派的王公大臣耿耿于怀啊，对洋人怀恨在心，觉得就是洋人坏了他们的好事儿。所以义和团从山东发展起来，打出扶清灭洋的旗号。那这些高层顽固派就认为，哎，正好可以加以利用，他们就把义和团引进京。他们觉得靠义和团的力量啊，把这个洋鬼子赶跑了，那我们废光绪帝的计划又可以重新启动了。他们打的是这么一个算盘。那么2017年，中国的黄历是丁酉年，它和庚子年有什么相似之处呢？第一，相似之处是社会底层的情绪都极度迷茫。晚清呢，它是在甲午战争以后啊，他有沉重的赔款的压力，而且丧权辱国，整个民族自信心受到严重打击。中国的门户被迫开放啊，外国的商品资本都大量涌入中国，所以中国是一个被迫开启的近代化的过程啊。在甲午战争以后，这个步伐又加快了，所以社会结构面临着变化，而且社会板结这个过程中有严重的官僚阶层的贪污腐败和缺少社会正义，失业者和失地农民都增加，贫富也拉大，而当代中国在社会转型的过程中也是处在这么一个阶段，也缺少社会正义，所以民间情绪是，特别是社会底层情绪是高度迷茫的。其次呢，这个义和团和毛左，他们对于自己的处境都有高度简单化和情绪化的总结。那义和团就觉得了，这事儿就是洋鬼子造成的啊，中国只要把洋鬼子赶跑，一切都会变好。而这些毛左呢，认为所有当今社会的一切问题都是因为偏离了毛泽东路线造成的，只要回到毛泽东路线啊，这一切都会变好。而且他们认为呢，造成当前这个困难处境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啊，也可以说是一个根本原因，就是因为高层统治阶层里面出了二毛子，
出了假洋鬼子啊，但对于毛泽来说，那就是出了这个修派啊，出了修正主义，所以要加以纠正。啊，第三个就是毛泽和义和团都有高度的暴力倾向，啊，他们没有规则和法律意识，都是非常简单的就主张通过暴力来解决问题。还有一个相似之处，就是高层权力都是处于一个关键的交接阶段，就是高层的政治结构都面临着变化，都存在着你死我活的内部斗争在统治集团里面。清末呢是顽固派，他害怕光绪帝以后重新掌权把他们都收拾了，他们一旦发现他自己的目标和暴民有了共同之处，他就会去利用暴民。而且这个暴民的意识形态呢，对当权者来讲啊，还有一定的正确性啊，他不能一开始就加以镇压。比如毛泽啊，他是打出来的这个旗号是毛泽东思想，那义和团打出旗号是扶清灭洋，是吧？他表面上还是要扶你大清的嘛，所以当前的社会土壤和清末确实在很多方面有可比性，所以我们要观察邓向超这个事件啊，他发展趋势。它出现了一个值得注意的苗头，它的发展趋势非常值得关注。